拆开搭载4680结构电池组的 Model Y， 竟然发现电池组的维修可能性几乎为零，这就是马斯克吹爆的4680。我们来看看怎么回事啊！4680电池包有多难拆？穆勒团队用了1个月，也就刚刚拆掉电池包上的上盖，揭开盖子后啊，本以为是一排排的大电芯，没想到映入眼帘的是一堆粉色的惊喜，这些都是胶水。在特斯拉的电池包上，头回见到这种工艺。4680电池包整体采用了灌胶的方式，对电芯和零部件进行填充固定。这种粉色的胶水用量很大，不仅灌满了整个表面，也将内部的电芯和电芯之间完全填满。胶水主要起到2个作用，一个是受力与保护，灌胶将所有的电芯及零部件融为一个整体，共同受力，并且胶水是软的，可以吸能，进而保护电芯。二是约束电芯不乱动，由于省去了模组，电芯之间腾出了更多的缝隙，灌胶可以将这些缝隙填满，以防电芯的位置发生松动。不过这些粉色胶水的粘性很高，所以拆解起来也相当费事。穆勒团队想到了用钢钉来清除胶水，但到现在为止都没有处理得很干净。之前网传4680加 CDC 的结构电池组取消了模组，电芯直铺在底盘上，因此电池包内节省了不少空间。真的是这样吗？去掉电池包表面覆盖的胶水后我们来看电芯是怎么放置的整个4680结构电池包被3块隔板分成了4个区域，但这些被分隔的区域不就是相当于4个模组吗？你们觉得这个是不是偷换概念？取下了传统的模组，是因为我们有了新的模组设计，不仅电芯之间有物理的隔板在电池包边边角角的地方，特斯拉也没有100%的利用空间。当然，这是为了安全考量目的是为了给发生碰撞热释控时预留一些支撑的余地。拆车的小哥数了数一组电芯的数量，一个模组是36乘以4 204颗，4组呢就是204乘以4有816颗，但也有说法每个模组里的电芯数量不一样，一共是828颗电芯。到底谁说的对等后面全部拆开后再给大家揭晓答案。要是按816颗电芯来算的话，假设单颗电芯是99瓦时左右的能量，那么整个电池包的总能量约是80.784度电。在散热上采用了蛇形的冷却板，冷却板在2排电芯的中间缝隙穿过，贴附着2侧电芯的柱面进行冷却，类似于 Model S 类的冷却回路方案。不太了解的小朋友可以翻回去复习一下我们再来观察一下电池底部，发现电芯并不是直接铺在底盘上的，而是被嵌套在一个个黑色的底座上，光靠胶水固定肯定是不够保险，用这种分槽底座的结构会更牢固，并且还发现特斯拉在电芯底部和分槽底座之间还加了一层云母板，起绝缘的作用。其实从灌胶这一工艺上不难发现特斯拉这样的 CDC 电池组几乎不可维修，维修涉及到要涂胶、重新灌胶、密封防水测试等复杂的工序，在时间成本上也划不来。不过换个角度思考特斯拉的 CDC 方案也在倒逼电池产业升级。如果没有一个可靠的、经得起时间考验的电池供应商，哪家车企敢轻易的尝试 CDC 技术？如果电芯频繁出问题，这样的分装方式无异于给自己挖了一个大坑，甚至有可能等 CDC 技术普及后，电池包都是不可维修的，坏了直接换掉，寿命重新计算。小伙伴们，你们觉得呢？